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既无，无亦无，无既无，湛然常寂，即无所即，欲起能生，欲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谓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谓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真，下士好真。上得不得，下得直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精其神；既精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太上清净经。老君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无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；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而心扰之，人心好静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，诚其心而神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唯心未成，欲未浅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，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，远观其物，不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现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既无，无亦无，无既无，湛然常寂，即无所即，欲起能生，欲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渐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谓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谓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真，下士好真。上得不得，下得直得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精其神；既精其神，即着万物；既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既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便遭着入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故非轻。灵宝齐卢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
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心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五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续，混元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吾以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杨子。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时叩，一叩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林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
月会月菩萨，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祈求求战争争止止息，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祷，世所致祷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格昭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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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各位前贤晚安。感谢丽香前贤为我们附送回向文，谢谢。感恩了，感恩前贤慈悲。谢谢。组长再见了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洪领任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很优秀哦，王前贤哦，晚安。洪领任晚安哦，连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。